漫画录盗版。啊，结果拍了大尾鹿嘛，然后来真的都香。拍了大尾鹿完之后，水涨船高。小老公都跑去摘几年呢？拍了大尾鹿完之后呢，起码有五部电影要等我拍。好，当然我只能够选一部，因为我不希望我是老师嘛。好，那有一部呢是大陆片，我最不喜欢拍那个大陆片的，你了解了？要问导演的一定搞懂。我汤丽娟，你要选这部大陆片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导演被我拍大陆片？你们在大陆现在请我们台湾的艺人过去哈，因真是吼钱真难开。如果你台湾赔偌济，我同你偌济。啊，你嘛知人民币，即嘛一块台币几块？4.7。哦，4.7够了了。我顶个两礼拜是4.9。哦，真的已经很可怕了啊。啊，所以呢，几乎片酬是台湾的5倍。啊，为什么汤炫老师不要拍呢？为什么？因为那一部片子我要露点。我甲头家讲，我是老师，你叫我咧荧光幕上露点，我怕要上台讲话。哦，不过呢，现在已经定案了，是决定要露点了，因为头家我不能为合约书哦。啊，这个是我们头家，所以很有趣啦，说在爱钱。啊，在很多艺人当中，我嘛在台北，因为我在无读册，我嘛在读册啦。哦，我是咱全国学历最高的艺人，所以有学者艺人。但我讲叫我台湾综艺之宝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是电视收视天王哦。所以要了解我的过去，啊，我的这个现在，咱来去自传，再去养苦瓜，啊，这边拍成8点档大戏哦。你也还袂看到，有滴机会来看卖啊。即再去养苦瓜呢，为什么讲在地？因为我是台湾囡仔，所以我要讲英格兰语，还要讲国语，还要讲台湾例子，还要讲台语。再讲油呢，因为我留学美国。有没有感觉得出来？不一样，留美那种感觉有杨烧味嘛？这是无讲。啊，为什么啊？这苦瓜，苦瓜当然我是袂当接受，有啥袂当接受？因为我袂娶某，我要搁泡妞，我有出版商讲，你甲我讲苦瓜，我后摆要来交女朋友，对不对？你后面嘛是哈密瓜，我你水蜜桃嘛好，你敢好苦瓜？啊，不然为什么我接受呢？你外边在讲讲苦瓜，其实它是一个药引。好，那苦瓜胶哈真的是不错，有益身心健康。代表讲哈汤丽娟老师，啊，我喜欢交朋友，所以今仔日咱来芦竹湖人社，因台中来来回个演讲拢爱7-8点钟，真的，但是我嘛真兴奋，然后这缘分，那交为最是朋友，我的电话你该抄开，24点钟服务。今后的生活你需要用到我，那卖拍摄。啊吼，我的电话我有迄、那个啊，小戴的买给你。代表我们的潘经理，我们有那个什么，啊，是有这个卡片，卡片的话也在这。代表潘经理会发给各位啊。然后老师，你的信代表很不点会，马上有照片，想我的时候可以拿出来看一看。这个的觉得很进步了。那今麦讲这个呢，我的时间是到7:40嘛。要讲题目，我都如何向挫折 say yes。这个题目很特别，你知不？一般吼，咱也去求神问卜吼，对不对？咱要求国泰民安嘛，风调雨顺，对不对？长命百岁，福禄双全。咱要求好的物件，咱无人去拜佛，要求歹。但今日老师跟你讲，要甲挫折讲 yes， 迄就是个观念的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一辈子走了，我拄着这多挫折，你了解无？拄啊一礼拜，咱有社员甲我关心，甲吕秀莲。即马情况安怎？迄嘛是我的挫折，你知无？哦，所以我一世人就是面对一挂挫折。但是较早呢，我没有走出来以前，我真抱怨，为什么爸爸妈妈给我生做安尼？了解吧？但是我即马说真的，我已经走出来了，我感谢父母亲。啊，在政坛上我认识很。